面交也不安全，银行 APP 假转账真诈骗。面交也不安全哦，新北证明25岁詹姓男子利用银行 APP 机制漏洞，在拍卖网站寻找3C 高价商品，以面交交易取信卖家。交易当天他说忘了带钱，当着卖家的面使用银行 APP 将金额汇给卖家，将汇款后的网络页面及简讯取信卖家，骗走物品。如果卖方查账说没收到汇款，他还会出示证件取信被害人。22日持台湾地方法院、台湾台北地方法院及地检署的搜索票及拘票，至新北市新店区拘提三嫌到案，当场查扣手机以及信卡，还有笔记型电脑等赃证物。全案讯后以诈欺罪先行解送至台湾台北地方法院检察署侦办。警方呼吁一手交钱一手交货，才能避免受害。